大家好，这个在啃大棒骨的胖女孩就是我。在我帅老公的宠爱下，体重一直稳定在不到300斤。天气是真不错，外面晒个小太阳，阳光明媚，院子里面一坐就是一上午。大姑姐在家就是开心，早早的就做上饭了，还泡了一块牛肉，锅里面的大骨头快熟了，一掀盖好香呀。外甥女儿不在家，真的有点想她。中午来一块小饼子吃一吃，还有这大棒骨，简简单单又是一餐。先来一口里面的小白菜，炖的也太烂乎了。大姑姐往我的小碗里倒点醋，把我的大棒骨搞里头，这大骨头比碗都大了，全是纯瘦肉，多吃一点也没关系。别看这肉大，我嘴也不小。再来一口小饼子，就这一大块的大棒骨就把我吃没了。肉吃完了，开始啃上面的筋了，这筋也是非常非常的香的。大姑姐在家，我就不用担心我吃不上饭，变着花样的给我做好吃的。这半块小饼子一会儿就造完了，这里面还有小丸子呢，纯肉丸子，里面的配菜是大白菜，炖的全部都入味了。大柱买了一袋烘干的小带鱼，真的酥酥脆脆的，没点牙口都是真吃不了呀。这小瘦肉必须得蘸着醋吃，他们两个就是灵魂搭配，缺一不可呀。小饼子就剩这么一点了，再来一块大骨头吧。别看它大，其实上面的肉真没有多少。这个骨头好啊，手指能挖在里面，还是手拿着啃着香呀。看着上面满满的筋，你就吃吧，一吃一个不吱声，实在是太香了。里面的骨髓都得嗦干净，谁能懂大口吃肉的快乐呀？大柱跟我公公2个人已经撤退了，大姑姐还在陪着我吃饭，还剩下最后一块，咱不能浪费呀。抓起来我啃干净吧。我吃饱饭了，一看大柱在这儿早躺下了。这天气说变就变，好大的风呀！但是咱不怕，咱体重在这放着呢。我跟我大姑姐要出去玩了，去朋友家转一圈玩一会儿。回来的时候天都黑了，外面的风呼呼的刮，幸亏我在车上，要不这车都得忽悠。到家就能吃上热乎的饭，牛肉都炖熟了，一个菜不够，大姑姐要给我炒个菜花，说我爱吃。这个磨刀的方式我还是第一次见啊！之前大姑姐腌的萝卜现在已经非常入味了，在碗里盛一点，不够再来一点，上桌上桌，准备吃饭。饼子加火腿肠还有萝卜，一个中式三明治完成啦。话不多说，赶紧来一口，这也太香了吧！3口2口就造完了。大姑姐腌的这小萝卜是真不错，甜甜辣辣脆脆的口感。就这小萝卜，我能再干2个饼子。来一口小牛肉吃一吃吧，再来一口饼子加萝卜。大姑姐炒的菜花，单独为我炒的哟。跟大柱炒的不一样，还是我大姑姐炒的好吃。这一盆牛肉色香味俱全，现在炖的刚刚好，有那么一点点的弹牙，嚼起来好香呀，好吃到停不下来呀，一块接一块的往嘴里放。再来一块小土豆，这土豆入口即化，面面的我喜欢。来2片小火腿肠，一口吃。拥有一个会做饭的大姑姐，你们羡慕不？我的帅老公吃饭都这么帅，此时此刻跟我爱的人在一起，我真的觉得好幸福呀！记得点赞关注哦。